sailing, I am sailing home again. Cross the sea, I am sailing stormy waters to be near you, to be free. I am flying, I am flying like a bird across the sky. Passing high clouds to be near you, to be free. Can you hear me? Can you hear me through the dark night far away? I am dying.香港航空學校的成立是在1946年，它原来的名字呢是叫做小童群益会儿童营，是由小童群益会和当时的一班社会贤达，包括菲立奇大律师和何明华会督等人创办的，主要收容一些来自贫困家庭或者无依无靠的失学儿童，为他们提供基础教育和职业技能训练，以便他们踏入社会之后可以谋生。当年的航海学校可以讲是说开创了职业先修学校的先河。正因为我们的母校是坐落在赤柱，又以训练航海专业人士为主，所以后来就有了赤航这个名字了。我想很多年轻的赤航仔很可能都不是太清楚这个典故的来源。由1946年到2002年，我们的母校已经差不多有60年的历史了。不同年代的赤航仔由于不同的原因，有些在学校只是停留了两三个月，而最长的呢在学校是有8-9年的时间的。当然他们之间呢也都有不同的遭遇。对某一些人来讲，这段赤航的日子可能就成为他一生中一个最重要的转捩点，甚至同赤航结下了不解之缘。对另外一些人来讲，可能很快就淡忘了这一段往事，或者是刻意地忘记这一段个人的经历。以下的时间我就交给不同年代的赤航仔，等他们讲一下属于他们的年代的赤航的日子，以及他们的心声以及感受。I'm certain I've lived a life that's full. I traveled each and every highway and more, much more than this. I did it my way.我是胡岳渠，学号是136。我入航海学校呢就在1949年。咁啊，贝勒奇大律师呢帮我家父呢就搞一啲遗产嘅事。咁同时佢亦都帮我介绍入去航海学校嘅。我仲记得呢在9月嘅时候呢，贝勒奇大律师呢佢係亲自揸车送我两兄弟呢入去呢个航海学校嘅。航海学校的前身呢就是小童群益会暨儿童营，
是由小童群益会和一班社会热心的人士，他们是贝勒奇达律师、简月强爵士、何明华会督等等人创办的。1946年同学校建立至到1953年呢，期间呢就已经是有七位担任过学校的主任的了。欧剑雄老师呢在1953年入去儿童营担任校长，而我当时亦都是一个学生来的。后来呢我亦都担任了学校的老师，我们一做就做了37年，咁可以讲呢係同佢相处咗有48年嘅时间啦。当时嚟讲呢，我係喺佢嘅写字楼做呢个助理嘅，咁我同佢相处时间亦都比较长。咁喺我印象之中呢，佢係一个相当随和同同学打成一片嘅校长嚟嘅，佢好关心同学，同时佢呢就不分昼夜咁为学校啊为同学嚟做嘢嘅。欧剑雄老师呢在他课余的时候呢，他仲经常组织我们搞学习小组啦、话剧啦咁样嘅。当时呢是有填词人郑国光啦、谭志强啦、萧同海啦、胡龙渠啦、等等人嘅。我们仲曾经合演过曹禺的名剧《雷雨》添。欧 Sir 呢，他除了是他自己亲自教书之外呢，他还找我们找他的教书的同学拿一些资料回来呢，叫我们写立子来补充一些教材。四号啊，个个都叫我十四哥噶啦。我入行嗰后咧就1956年，出海咧1960年。1960年暑假嘅时间咧，学校就安排咗我太古嗰度做咗七个月。点知当时有卖会嘅制度，我俾人买咗个位啦。咁跟住翻嚟咧，欧 Sir 再介绍我去亚细亚嗰度做，一路做到咧大约系69年年尾到啦。咁跟住我入航空校做啦。咁入航空校做咧，主要嘅职位咧都系喺体育部嗰度做嘢，同埋兼咧社监第六家嗰度。咁一路做咧，大约我做到系2001年嗰时间啦，大约30年到啦，我就退休啦。其实喺70年代嗰时间咧，我入去教咧，好开心真。当时好多同学，自己嘅同学一齐喺度教，而且学生又多，每个宿舍都住满72人，你数数。500多人的几鼎盛，除了出来教呢，我真的什么都不懂的。我很衷心多谢胡国渠先生和钟聪先生他的教导和他的协助，才可以令到我今天延续这30年的教育生涯。说回转头，我们坐山的时间，我真的发觉欧 Sir 对我们很好，好像我们小路仔天冷的时候又没有水冲凉，没有热水，咁佢會揾啲大人咧、大童咧，就同我哋沖涼喎。好似有病有痛咧，佢半夜三更起身煲粥啊，咩成功嚟食。夜晚凍嘅又同我哋冚被，我真係當佢老豆咁嚟。當我入行又做同歐 Sir 同事嗰陣時間咧，我仲發覺咗一點，佢唔淨止對我哋在職嘅教員學嘅舊同學同埋現任嘅學生，都係無微不至，事事關懷。
我感覺到歐 Sir 呢幾十年來嘅教育方式，我認為使到所有嘅唱仔都永遠感受到佢嘅恩惠。講開喺航海學校教咗呢廿幾年，我最有成就感嘅咧就係請命，真噶！每次三輪去考，三輪 pass， 仲勁喎！我能夠攞到英聯邦嘅總冠軍噶，唔少嘢噶～